非常高兴有机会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这个万象区块链的这个峰会其实是第五届啊，我是从第一届开始一直参加到现在，当然是第一次有机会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今天这个题目呢是 Bitcoin 啊 EVM 就是什么事情？因为我看到大多数的人都还是中国面孔，所以我这个演讲主要是以中文为主，那关键的位置我会穿插一些英文。那这个是刚才主持人也大概介绍了一下我基本的背景啊。在创立 Bitcoin 之前呢，在 IBM 工作了10年啊，是 IBM 这个互联网金融首席科学家，也是区块链技术的负责人，参与帮忙制定 IBM Prime Ledger 这个全球战略。那在2016年出来创业啊，当时就是做跟区块链相关的一些事情。按照这个中国人的说法，这个是叫链圈的人，就是从一开始在做联盟链这方面的一些工作。那一直到2018年啊，当时就这样一个契机啊，就决定出来做这样一个系统啊，叫 Bitcoin。那 Bitcoin 这个名字大家看到是单字母加券的，这个实际上也是我在2016年就注册这个域名啊。那也可以说是说一直以来都在为这件事情做这样一个准备。那区块链大家很多人都知道啊，现在非常火，尤其是来这边没有人不知道的。但实际上我们看到是从尤其在中国啊，是在2016年就在陆陆续续有很多的人在有各种各样的事情来推动这样的一件事情的发生，对吧？但是到一直到目前为止才会有更多的人进来。那其实很多人不知道的是说，在2016年的十三五规划啊，2016年12月份十三五规划里面，区块链就会涉及到这个国家的战略及规划。所以很多当我们在做 Bitcoin 的时候，尤其是国外的一些粉丝、国外的一些朋友，他们会很好奇说中国政府对于区块链的态度是怎么样的。这样我往往就会告诉大家说实际上你看看中国的在2016年国家级的战略规划里面就把区块链都放进去了。当然由于种种原因，对吧，我们看到在政策上面一直都不是特别特别的明朗，但直到最近可能大家看到很多的国家政府层面上的一些政策都在推动这样的一件事情发展。当然这些是我们能够有机会来做区块链技术和应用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当然围绕着这个呢，我和我的团队在2016年其实就做了一系列的尝试啊。当时我们在跟国内的8家银行进行了战略签约短短的一个月左右的时间就交易额超过了100个美元。所以但是呢，由于这样的一些应用也反过来让我们看到了说区块链底层技术还有很多很多的方面需要进一步的去提升。那这个其实也是我们为什么要去做 Bitcoin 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那 Bitcoin 它的这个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呢？其实就是现在这一句话可能看上去都有点烂大街了，但是在2018年我们在提出的时候可能还是甚至在全世界范围内都是为数不太多的一个团队率先提出来这样一个口号，就是说我们要让大规模的区块链应用成为可能叫 Make Large Scale Blockchain Applications Happen 或者 Possible。 那 P 这个词呢，因为实际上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我持有很多单字母以千为结尾的这个域名，那 P 这个开头的这个域名其实也是经过精心的选择出来的那 P 有很多很好的含义，比如像派，对吧？圆周率。那圆周率为什么很重要呢？大家可能知道有全世界所有的，或者说整个人类社会，整个我们所认知范围内的所有的数字，其实是由5个基本的数字来构成的。一个是零，一个是一，一个是自然对数 E， 一个是虚数 I， 还有其中一个就是圆周率派。就是由这5个基本的数字，你可以构成世界上我们所知道的任何的数字，有理数、无理数、虚数、实数、整数有限循环小数、无限循环小数、分数任何你想到的数字都可以由这5个数字来构成。所以是它代表了一个非常基础的一个数学的一个根基。那我知道区块链整个都是建立在非常强烈的这个数学基础之上的。那另外一个呢，就是 parallel 那这是一个计算机的词汇，就是并行计算。那实际上恰好暗合了我们区块链、我们 Bitcoin 的这样的一个多链的这样的一个技术。
啊，它是一个并行的，通过这种方式来提供大规模计算可能性的这样的一种模式啊。大家也知道，以太坊现在在提以太坊2.0，对吧？那实际上它更多的是通过这种 side chain 的一种方式，那实际上也是一个很典型的并行计算的技术。当然 P 还有 poly 啊，代表多的意思，那就不解释。partition 是一个数据库的一个数组啊，数据库里面所有的这个，当处理很多的表，你要按照行分、按照列分的时候，它就有一个技术叫 partition 技术。那通过 partition 也能够更好解决数据库的性能问题，也能够更好解决数据里面的数据的问题。当然，在区块链里面，我们有另外一个词叫 sharding， 对吧？大家听了很多，现在很多的项目都说我们在做 sharding， 但是本质上它都是一种 partition 的一个技术。所以说，围绕着 P 线呢，我们主要是在做四方面的工作。第一个呢，我们是世界上第一个原生的多元系统。第二个呢，是说我们创造了一个新的公式算法，我在后面会介绍。第三个呢，就叫 smart data， 智慧数据。这个其实是一个巧合啊，这 smart data 并不是我们的发明 ，smart data 是 W3C 的一个标准。那之前呢，以太坊最出名的就是 smart contract， 对吧？但是我们现在看到，尤其是最近大家可能也看到一些事情，对吧？跟数据有关的，区块链跟数据有关的一些相关的事情。那数据在区块链上怎么样来进行创新？看起来 smart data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向。然后最后是 safe delegation 啊，那我后面也会去讲讲，就是这个是跟我们的这个 POS mining 是有关的。那这个是我们在去年9月份啊，因为整个项目启动是2018年3月份正式启动，我们 release 了第一版的白皮书，然后到了2018年6月份啊，完成了整个的私募和公募的这样的一个过程，然后我们才开始正式启动。那这个结果呢，是我们在2018年9月份完成的结果啊，当时把真正的这个 native 的这个 Unity Chain 能够做出来，并且呢完成了跨洲测试啊，跨洲就是跨太平洋和大西洋啊，就包含有在德国、在硅谷、在新加坡，我们设立了相关的节点，来证实了我们的公司算法的有效性，叫 PBBFT 啊。那同时，刚才主持人也介绍了，我们是完成了全球最大规模的256条指链的运行出块。那可能大家这种感觉不是特别明显啊，256条指链能够运行出块是什么感觉？那可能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大家就会有感觉了。就像 Pagel 最近提出来的，他们要做100条平行链，对吧？所以说，基本上我们是在同一个量级。但是大家知道，凡是往上去翻一倍啊，这个量级它的难度都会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系数。那我们团队也是经过了很长的时间啊，才最终达到了这个256条运行出块的这样的一个可能性。那这个是我们在2018年9月份啊做的全球的一个直播啊，当时全球大概有10万人参加了这样的一个直播，我们在直播上面取得了一个TPS 的最高值啊，当时也发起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竞猜啊，因为当时最高可能大概也会做到1万、2万、5万这样的一个量级，那我们最终在2018年9月13号啊，在全球直播的粉丝的见证下，我们完成了12万 TPS 的这样的一个实测数据。全球是1000个节点的实测数据，然后紧接着我们是在今年的3月31号啊，跟我们的白皮书的这个计划的时间是完全一致的，我们上线了我们的主网啊，当然这个截图这个是后面的一个数字啊，大家看到这个出块的这个块数已经超过了400万块，那我们最新的这个出块的数字大概达到1000万块啊，所以大家从这个出的块这个块的个数，大概能够可以看到说我们的主网的速度到底有多快啊？那现在我们的平均的出块时间是1到2秒啊，全球是主网有82个节点，子网好，抱歉，我要把这个跳过去，哦，这也没有放上去啊。主网有82个节点，然后子网有15个节点啊，那是在这样一个全球环境下我们取得这样的一个结果。那同时呢，我们的节点的这个月租费只有77美金啊，相对于很多的项目来看，这个基本上都是微不足道的这样的一个硬件的配置。那为什么要强调这个77美金呢？是因为提高 TPS 有两类方法，一类方法是说你的软件做得非常好，第二类方法就是你通过硬件的方法来让它变得更加 stable， 让它的出块速度更快。那在这一点上面我们是非常自豪的，我们在这样的一个非常廉价的机器上能够取得这样的一个 TPS， 到目前为止至少我本人我没有看到有其他的项目能够做到这样一点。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要在比较在这个去中心化和一非线性之间得到一个平衡。
那不可避免的是说，我们必须要向 POW 致敬，对吧？这个我们在很多场合下也在讲这个事情。POW 到是到目前为止最去中心化的这个过时算法，没有之一，对吧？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够可能超过它。但是呢，我们的 PDBFT 的算法呢，它在去中心化上面没有它好，但是在效率上面是非常还是非常不错的。所以可能相对于很多的 Decode 算法，它在去中心化层上会要好很多。那这个是我们跟一个传统的或者说我们已经存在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对比啊，不管是 TPS， 当然我们这边放了一个非常保守的一个数字啊，35000的一个数字，大概是10倍左右。我们的 CPU 大概只需要它的64分之1，我们的这个 memory 也是大概非常的少，我们的硬盘的要求是非常的低，我们的月租费刚才看到的77美金，算成每小时呢大概就是9美分啊。但是我们看到很多的这个区块链的项目，它要高 TPS， 它的每个小时的这个 USDT 的要求，的这个 USD 的要求都非常高，13美金，折换到每个月要非常非常多的钱。那这个呢，是我们看到的传统的 PBFT 的算法 ，PBFT 实际上在联盟链里面是广泛应用的啊。那它最大的问题在于说它的通信代价太高啊，它是 n 的平方，所以这个导致了它在去中心化程度上面是不可能很高的。就传统的 PBFT 算法，你如果拿来用的话，能够做到20个节点就已经非常不错了，因为它是随着节点的数量来往上去递增的通讯量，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P 线所做到的，就是说我们把它很大程度的把这个通讯程度从 n 的平方降到 n， 就是跟节点的数是成线性关系而不是指数关系。同时呢，因为我们是一个多链系统，所以相对于传统的像以太坊、像比特币，很多它都是单链系统，所以很多的人、很多的项目，它只需要在 P2P 层上用传统的 P2P 的这样的 Gossip Protocol 就可以完成了。那这里画的又是一个简单的一个例子了，就是可以给大家适应一下，就是 Gossip 的这个 P2P 网络，你如果是全连接的话，它是要每两个节点之间都要相互连接，那这样的这个通讯量是非常非常大的，尤其是当你是一个高 TPS。当你是一个多链的情况下，那这个通讯量是随着链的个数来指数的往上去涨的。比如像我们刚才讲的256条子链，那你原来可能在1秒钟只要传一个消息，那现在如果256条子链并行区块，你每一秒钟要产生256个对应的区块，而这些区块的消息要在全网内相互的传播，那就会形成一个巨大的一个通讯量。所以这个是我们被迫所做的一个创新啊，就是我们采用我们自己独创的这样的一个方法，对 Gossip 的网络进行了 partition， 然后我们在 P2P 的这样的一层，就允许你在类似的这个情况下，完成子链和子链、子链和跨链之间的这个消息通讯。那现在很多人在说跨链，对吧？那实际上跨链跨到最后，其实是在 P2P 这个层面上的一个跨链。那后面其实说为什么我们看到说今年一个很重要的热点，就是大家看到是 staking 为什么会非常火爆，对吧？那我们其实从我们的视角来看，就是说不管 POW 是多么好的去中心化，但是我们还是需要去效率，对吧？效率是一个永远需要的话题。所以呢，我们看到有一系列的包括 P 线在内的系统现在都在说 OK， 我们要 staking， 我们要去 POS 2.0。 那 POS 2.0 的一个核心就是随机算法和这个通讯压缩，那我们看到很多项目现在都已经在往这个方向去做啊。那我们现在已经取得了一些刚才我们讲的一些结果。那这个就是我们 P 线的一些具体的一些文档啊，大家如果感兴趣，也可以到这个网上去看啊，它会告诉你怎么样来安装一个 P 线的节点，怎么样来 sync 啊，跟主网来 sync， 怎么样来 create 一个新的 account， 怎么样来创造一个新的账户啊。那当然，这有关这一点呢，我们也是非常自豪的啊。我们在最近刚刚上线了一个叫 Smart Data 的这样的一个新的 function 啊，因为实际上很多人在说我在做高 TPS， 那实际上事实的情况是他还没有真正做到。为什么呢？因为你一旦做到高 TPS， 你发现接下来的问题就是 data 的问题，就是数据问题啊。每一天你的磁盘都会被撑爆，对吧？所以你一定需要有 Smart Data 的这一方面的一些能力来做到这样的一点。那这个是 validator 的一些具体的一些东西，我就把它跳过了。我们有一些盲头的一些机制啊，能够保证在整个的竞选的过程中间更加公平。那这个就是我刚才其实想找没找到的这一页啊，就是说我们的目前的 staking 的一个情况啊。目前我们在处于像主链现在是处于 iPhone 5啊，子链也是处于 iPhone 5啊，82个节点，里面是15个节点啊。
目前我们下一轮的这个投票是会发生在10月19号，所以我们每一周都会做这样一个节点的情况的一个报告给大家。那从做节点的角度来说，基本上有四个维度需要去考虑，一方面的是你的代价，另一方面你的回报率，第三是是否安全安全大家不要小看尤其是当你做了节点之后，你发现安全是有多么多么的重要，同时还要易于维护那这在这一方面我们都有一些相关的一些结果同时我们在 security 方面，我们有除了刚才讲的 safe delegation，还有我们的这个 signature private key 的这种分离的这种方式，来确保大家出块和你的资产之间能够做一个隔离。那还有一方面呢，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 smart data smart data 不光是我们提出来的一个方向，而事实上我们也在做了一系列的努力，包括我们参与制定 SOE 的一些相关的标准，包括我们在从去年到今年一些国际的这些大型的这个数据的会议，比如像 ICDN它是在这个数据挖掘这一块非常著名的 SOE 的会，那我们在去年也发起了一个叫 ICDN Blockchain Day 的这个 Smart Data 这样的一个一个 workshop。 那今年我们刚刚在阿拉斯加完成了 KDD 的这样的一个第一届的 Smart Data 的这样的一个 workshop。 那同时呢，我们也在积极扩展我们的生态目前大概有30多家合作伙伴，同时我们在去年也在芬兰举行了第一届的黑客马拉松在跟这个包括我们有效益包括旅员我们是国内三家一块去在芬兰去做了这样的黑客马拉松。那目前来说，我们的全球的粉丝的覆盖基本上涵盖了100多个国家那这个颜色越深的地方是目前来说比较活跃的。那大家看到上面的那个地方其实两边的图不太一样它热点一直在变，有一阵子是越南那目前来说最活跃的是俄罗斯那这个呢就是我今天想要讲的全部的内容那我们基本上说认为人类社会会往地球的方向发展，区块链一定会来加速这个过程。那我们 P-Chain 也希望成为在这样一个过程中间非常重要的一个平台，能够让大家有更多有意思的区块链的应用可以去用 P-Chain 来开发。那这个上面的这个二维码呢，是我们 Telegram 的这个英文组群，然后旁边的这个 Twitter 是我们这个官方的这个 Twitter， 如果大家感兴趣，也欢迎大家能够进入到 Telegram 来和我们有更多的交流和讨论。谢谢大家。